这是你从未见过的人间炼狱，巨大机械臂抓住的竟都是活生生的人类，他们像被当作垃圾一样丢到了深坑之中，并且这里的人不论死活全部都会被焚烧。而这一切的起因只是因为一场普通的感冒，一个集装箱内藏着一群偷渡者，他们其中有一个人感冒了，就这样生活了十几天。等到了接应的黑中介兄弟打开了集装箱铁门的时候，兄弟俩被眼前的景象惊呆了，集装箱内的数十人竟然全都身亡，并且死伤惨烈。弟弟急忙拿手机记录下眼前的一切，突然有只手抓住了他们的脚，一道身影艰难地向外爬着，原来还有一个幸存者。慌乱之中，弟弟的口罩戴反了，他不知道就是这个行为即将给全国上下带来严重的后果。很快幸存的那个孩子被装上了货车，没办法，偷渡者就算只剩一个了也是要交货的。可当哥哥挂完电话上车，发现男孩逃跑了，他想下车追赶却为时已晚，男孩很快消失在茫茫人海。不仅人没有抓到，弟弟还生病了。二人来到药店买药，弟弟却止不住的咳嗽，来往的人群并不在意，他们只当是一次普通的感冒。殊不知这一声咳嗽他们都被感染了病毒，而引发的蝴蝶效应竟在日后关乎到数万人的生命。很快各种各样的场合下都有人出现了症状，作为最初的感染者，弟弟的情况已经更加严重了。当他被送到医院时，情况已经不容乐观，没多久弟弟死了。哥哥几乎疯狂，他开始大闹急诊室，很快被制服了下来。但弟弟并不会是唯一的死亡案例，之前有密接的感染者又形成了新一轮的传播。医生们通过弟弟的手机找到了集装箱的位置，并对此进行焚烧，想要以此控制病源。经医生也在现场发现了第三个人的脚印，他们由此推断集装箱有幸存者跑了出去，并且极大可能拥有抗体。在政府组织的议会上，面对封锁疫情区的提议，议员满不在乎，他并不认为小小的感冒能严重到哪里去。就在这时，经医生把幸存者的事告诉专家，可是议员并不在意，还让医生不要再闹。外面突然传来一声巨响，他们都慢慢聚集到窗边，有症状的人出现昏厥、吐血，车辆失控撞击房屋。有医生进来表示，患者在不断的增加，情况比想象中的严重，政府下令封锁此地，所有人都被集中隔离。隔离区的人对此表达不满，他们家境优渥，怎么能忍受狭小肮脏的环境，一把枪抵在脸上，人们瞬间没了意见。但是政府也是束手无策，没有治疗方案，没有抗体血清，甚至政府内部发生了争执，而最后的决定却冷漠的难以想象。这个痴汉一脸痴汉，只因车上的女人实在太漂亮了，一个不小心他就扯烂了女人的裙子。而他并不是什么流氓，男人名叫小帅，是个消防员，因一场意外他救下了心动女嘉宾金医生。事后小帅故作绅士为金医生拿来一杯咖啡，面对小帅的行为，撩妹生涯遇到滑铁卢，不过却意外结识了金医生的女儿。女孩主动找上他，请求帮忙寻找一个朋友，谁能拒绝一个乖巧可爱的女孩子撒娇呢？反正小帅是拒绝不了的。就这样两人开始找起了人，他们来到商场，在得知女孩的爸爸抛弃了他们母女二人时，小帅表面安慰着女孩，其实嘴角已经按捺不住疯狂上扬，女孩不停地在咳嗽，可这并没有引起小帅的重视。而他不知道的是，已经有人因感冒晕厥吐血，一场全国性的灾难也即将发生。商场里一个女人晕倒在扶梯上，小帅急匆匆地想要去救人，他把女孩放在了凳子上，在紧要关头成功救下了女人。等他回过头来，女孩已经不见了踪影。很快金医生也赶到了超市，电视上正播报着感染的情况，人们此时乱作了一团。金医生越过人群想要寻找女儿，在慌乱中他听到了女儿的哭喊，所幸小帅率先找到了女孩。此时超市即将封闭，小帅三人也在最后关头逃了出来，机场留有专机接送医护人员。金医生表示三人都可以离开，而小帅却决定留在这里，作为一名消防员，此时他更应该挺身而出。金医生带着女儿来到机场，就在他们准备登机时，女儿的一声咳嗽使他们被拦了下来，没办法，他们只好来到隔离区。在这里想要检验是否感染很简单，首先脱去衣服看身上有没有红斑，其次做核酸检测，只要48小时呈现阴性就可以离开这里了。金医生在给小美梳头的时候发现了脖子上的红斑，作为一个母亲，她实在没办法抛弃自己的女儿，只得隐瞒了下来。他们与小帅再次会合，却遇到了寻找而来的医护人员，女孩还是被核酸检测出来了。小帅当机立断，冒领了女孩的手牌编码，随后跟着医护人员前往隔离区。此时集装箱幸存的男孩找到了，
金医生也被要求参与血清研究，可女儿情况已经不容乐观，哪怕血清还没经过临床试验，也只能死马当作活马医了。男孩却在这时醒了过来，因为太过害怕，他十分抗拒配合医生，金医生只得抱着女儿痛哭。男孩却在这时认出了女孩，原来这就是一开始女孩要小帅寻找的朋友，他立刻答应提供血液为女孩治疗。金医生顺利地提取了血清，在给女儿注射的时候很快被人发现了，他们暴力破门闯入，隔开了母女二人。金医生还想反抗，却被一枪麻醉晕了过去。年纪五岁的女孩也被独自带往了隔离区，一群特种兵全副武装，拿着枪对准一个五岁的小女孩，女孩拼命地呼救，可还是有个士兵扣动了扳机，狠心朝女孩开枪射击。围观的群众愤怒了，他们群起而攻之，而造成这一切的原因竟是一场小小的感冒。在感染隔离区内，小帅的队长托关系把他从里面救了出来，他本是替女孩来到了隔离区，没想到却在这里遇见了女孩，他急忙跟了上去，跟着来到了一处停车场，却发现了满地的病人，他们都被套上了塑料袋，像扔垃圾一样被随意丢置，而有些人明显还有气息。小帅赤声质问，谁知工作人员毫不在意，反正他们最终都会死的。接下来映入眼帘的则是更加残酷的景象，昔日的体育场如今堪比人间炼狱，深坑之下已经堆满了尸体，巨大的机械臂抓起奄奄一息的病人，一股脑丢在了里面，四周时不时喷出了火焰，将活着的人连同死人一起焚烧。小帅急忙来到坑底，他得快点找到女孩的下落。随着一阵手机铃声，他越过一具具尸体，终于成功找到了女孩。正当他打算带着女孩离开时，工作人员也在此时赶了过来，小帅被死死地按住，而这个士兵从未想到会在这种地方遇到母亲，他脱下面罩冲过去一把抱住了母亲，外面的武装部队立刻围了上来，男人却直接朝群众道出真相，原来根本没有所谓的治疗，他们将人都堆叠在一起只是为了集中焚烧，政府早就放弃他们了，领头的人却是一枪打死了男人，而这一枪也深深打醒了围观群众，政府的无能，武装部队的蛮横，在这一刻同时激起他们的愤怒，人群暴动很快便突破防线，在这里他们也发现了所谓的真相，可他们不曾害怕，冲下深坑，工作人员见状撒腿就跑，小帅趁机带着女孩逃了出来，金医生此时还在寻找女儿，却被赶来的同事拉上了车，原来暴动的人群盯上了他们，他们则跟医生一群撕扯了起来，慌乱中金医生的对讲机掉了下去，这可是跟女儿联系的唯一工具，就在这时身负抗体的男孩冲下了车，一把捡回了对讲机，不料却被一个人死死拽住，来人正是黑中介的那位哥哥，他把弟弟的死归咎在男孩身上，一刀又一刀，等到医生好不容易将人重新带回车上，男孩却已经没了气息，在美方的怂恿下，政府决定放弃了，他们命令军队武力镇压暴动。金医生这时联系到了总统，告诉他自己的女儿注射了血清，已经慢慢好转了，只要找到女孩就能获得抗体了，可是政府根本没有耐心继续耗下去了，他们打算放弃城市换取全国人民的安全，于是暴动的人群朝着城市边缘涌动，小帅再一次和女孩走丢，女孩扒开人群走到了前面，她要找妈妈，人们熙熙攘攘，女孩也被簇拥着前进，终于金医生赶到了现场，女孩看见妈妈立刻飞奔了过去，可是军方早已下令越过黄线者格杀勿论，小帅也看到了前方的女孩，立刻追了上去，可这些士兵并不会等人，他们只服从于命令，哪怕对自己的国家人民下手，危急情况下金医生挡住了射向女儿的子弹，小帅则是搀扶住了跌倒的金医生，女孩站了出来，她站在妈妈前面哭着求他们不要开枪，可眼泪有用吗？在这里眼泪是最廉价的武器了，暴动的人群自发地上前，他们用身体挡住了小帅三人，小帅注意到了墙上的监控转动，他托举起女孩，既然他都能战胜感冒，你们又在担心什么呢？屏幕前的总统为之动容，美方代表已经派出战机准备对城市展开轰炸，更是美言为了全人类，这下总统直接下令所有防空导弹锁定单机，这一次他要彻底守护住自己的人民，强硬的态度使得美方妥协，而通过女孩研制出的特效药也解决了这一场危机。电影《流感》讲述了那些平凡之下最不平凡的感动。好了，本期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的点赞关注，我是汪哥，我们下期再见。